今天我们接着赶在猫冬前爆改80年代的农村老房，目测改造前的棚顶已经爆浆拉丝了，从白色演变成了眼前这被油烟子、苍蝇粑粑覆盖的颜色。这真是住了几十年，不舍得擦一次呀！看来这又是一次大工程啊！长辈们商量好后，开始暴力拆棚，期待改变后的样子。哎呀，哎呦我天，吃灰了，吃土呢这是。来，搁这个，好使。大哥来，那搞啊！来，接呗。这灰尘满天，一张嘴就能吃饱的节奏呀！在众人一声声咋咋呼呼的声音，就能感受出来这棚有多埋汰呀！哎呦我天！宝贝帅，翻过来，哎，不行，这装太满。不行，这个搞不行。哇！哎呀！不灵了。哎呀！你要吊棚？就是这样的，你还吊啊？我回家刷刷去。爆浆了。交管。瞅瞅这棚，壮观不？烧火呢？这玩意儿能烧火好像都不走，是不是？今儿能卖这玩意儿呢？这棚顶也被打得现原形了。你有没有怕踩的？棚顶灰哈，扫灰。那是那啥，那是壁火吧？给大扫帚拿来吧，扫上得了。别碰到线，扫灰行了。看看这地，一片狼藉。修的好不好？还听不着？哎，听不着啊，我骂他得听着。骂呀！我这玩意儿，哎呀，你这有什么老不关心。三大爷变三大娘了，你看，这小模你带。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你的话。这谁家狗来溜达来了？啊？你家的？我说的嘛。上手就会。完事儿吧，咔嚓大叫。这好像受伤了，还包扎一下。这边往上，四大，你听我南门框子。轻点，快打回去啊！唱回去。再来，脱。好。快点，你这家多人呢？却面无表情，是心里难过，所以不肯落泪的颤抖，你会心疼的抱我在胸口。谁都还了解我内心的渴望比表面来的多，所以当我最认真的时候，哎呀妈，真亮！哎呀妈，真亮，能照人了。
看你那粉丝家是光秃的。没有，男头没进去，男头进去。我下来，我。哎呦，那个 Hello，细狗，啥玩意吃不上？细狗，细狗，细狗，要不都吃不上那吃。这细狗，哎呀妈，给吓的！嗨，小哥，小哥，你怎么那么衰呀？怎么有这样的？人不啊？你比谁都还各种美食哈，大菜，这我。牛尾上了，我也是。